两步完成壁龛，从设计画图到机关下料爆槽，我们看是怎么做到的。来，跟我来。首先，椅子需要将客户壁龛的平面图画出来，使用我们中心智能自带的软件填入相应的深度等参数后，软件可以自动将它一次性展开，包括标注等各项工作均可自动完成，把原来一个工程师要几个小时才能搞定的工作缩短到两分钟之内完成。图纸画后，我们只需要将图纸导入我们的操作端。现在这是我们刚才画的图纸已经导进来，就可以爆槽激光加工，一次性完成。好，我们启动。OK， 这个就是我们刚才爆槽，然后在激光切割完成的一个产品。这个就是不锈钢壁龛的一个下料好的板材。来，我们看一下。板面有没有毛刺？这完全没有毛刺的，带膜切割的，就把膜撕掉看一下。完全没有毛刺。